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石小跳。你们的林中鸟来了，今天还是大型认亲现场，过程很精彩，千万别错过哦。这小渣渣，我要去看一下机甲。我要复活。机甲还有这么多，我还可以去。老九，你是敌方派来的。同意。你才是敌人派来的。不行，我要去找点子弹，现在一个子弹都没有，只有一个破破烂烂的机甲。啊，你不复活就算了，你还听我包，他喵的！你包又不肥。给8倍瞄准镜。哎，我不肥，我同时被3个人舔过了。我机甲，对，我被那个机甲舔过，我被打死我那个人舔过，我被林中鸟舔过。我觉得我应该给林中鸟送点礼物。等下他跟别人一打架的时候，那个机甲直接爆。现在还能扎队友吗？不能扎队友啊，我很期待。扎不了队友。完了，我死定了，来人了，救我！一包子弹没有。你怎么老鬼叫呀？你又怎么了？标记目标点，我要死了！发现敌人。一个大男人天天鬼叫。不是，这双加的领域太被老九帮我传句话，林中鸟真帅。为什么要让我传这种话？能不能传个真话呀？你传个假话就是能不能让我传真话呀？你的假话让我传真。不要浪费我年轻的时间。假话有点那个，有点。为什么我突然听着这句话有点想吐？对他，你听了，对，就你听到都想吐了，那我们还跟着也吐了，真的是。哎，我这还有个人呢！大姐呀，我打翻了他是雷，他妈什么意思？我行，我行，你就是我的小仙仙。你说走开，同意。上才艺，上个屁！你说我打咱，他自己放个冥王虎，把自己给烧死了，我去！人家不想跟你玩。得瑟吧，大侠，侠！标记目标点。你这唱的啥呀？你的五官不整齐呀！你好听，你唱来。哎呦我看上才艺，我要上，来人了，来个粑粑。没事，我跟在老九后面，我很安全。真行。你老九，你别往回跑啊！不是后面有枪声呢。岛屿他们解决了，一个人机，一个鸡哥，你别跑。咱俩是一类人，咱俩的头上都有虎。你俩的头上都带点绿。你头上带点绿。我这里有物资。看见了吗？给你自己杀到了你。165，那个大石头那里。哦，我看到了，我要上了。这个开机投中就成功了。这也没啥用。啊，老九他有升天，给我。萌女交通，哎，走开！啥呀？我啥？我不要脸这人！他的脸都给你啃了！给你再发个话！救你个鬼！救！你在哪？请失去我的力量，救流量，漂亮！让你跟我转圈圈。这干啥？不是我在那边后面绕过来，你就往前绕，你就不会往后绕吗？哇！兄弟们，正能量走起来！正道红的光，照在了大地上。我不管，你把圣剑给我。你想得美！我错了，大哥，别打我，求放过！我不管，我要圣剑。你想得美！我不管，你打我，你就是我孙子。哎呀，有人怎么办？好怕！别恶心我！落地求饶，叫爸爸。听到没有？走开！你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爸爸；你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爸爸儿子。志斌，你刚刚说啥？志斌，你刚刚说啥？你刚刚喊林中鸟喊什么？我好像听到了。
成功的被林东娘给套路了，我的天呐！哪套路了？我都听到了，你别钻了啊！我跟你说，没有，没有啥呀，我都听到了。哎呦，我眼睛疼。啥没听到？我听到了，我听到了，你喊的挺嗨啊！我现在这个加特林好吓人呐！我现在这个人机啥意思呀？我是你爸爸，你爸爸是我，我是你爸爸，你爸爸是我，我是你爸爸，你爸爸是我儿子，是我儿子，别提我儿子。官方默认的，你是我儿子。哎呦，我的天呐！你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爸爸，儿子。我是你爸爸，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爸爸。哎呦，我不想跟你们，哎呦，我要笑肚子疼了。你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爸爸，儿子。我是你爸爸，儿子。对，儿子。你爹。干啥呀？别说了，我是你爹。说啥都是浪费。你爸爸，你爸爸是我，我是你爸爸，你爸爸是我儿子。拒绝。我儿子是你，我承认。我儿子是你呀。哦，是。儿子是你。对呀，我儿子是你吗？没毛病吗？真的也是。唉，大型认亲现场，对，大型的认亲现场。你看我成功的获得了个儿子，真好。我成功获得了个爸爸，不是？成功获得了个哎呀，我获得了一个